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福起来，我是七十位。有安尼经验吗？我们常常为了一个美的景点，我们可以花尽所有的心思，然后到达那个地方。譬如说，东江的美术馆、艺术馆，也係講安尼去見廟，也係交通得到安尼心中的不斷的寧靜，還有希望得到我們想要的平靜跟寧靜。但是我們走出這個寺廟，走出這個美麗的景點之後，我們要回到都市叢林裡，重新過着很緊張，然後很急促的生活的時候，你有想過嗎？建築、老年，還有整個大環境有什麼不一樣的地方？有什麼可以結合的地方？我覺得這件事情在這一集裡面，我希望可以得到答案之外呢，我也要跟很多的觀眾朋友分享什麼叫做節氣建築，給你懂分享。請到兩位同專業的欣賞啊，你看我當見眾，因為給你來做學生的，我今天是學生，我不是主持人。我們來歡迎兩位專業的老師來告訴我們什麼是節氣建築。首先來歡迎的是逢甲大學建築專業學院的院長李淑婷李院長。大家好，院長好，院長好，是李淑婷院長，你好，哇，很年輕的院長啊，果然有院長的樣子了。另外一位呢，就是我在拜讀了這本很專業的書之後呢，我對這個人更好奇了。我們要歡迎半畝堂環境整合的創辦人江文淵江創辦人。大家好，这个创办人你好，两位好。这个我今天是学生哈，我在读过这本书之后，我对于很多节气建筑的，或者是整个我们大环境，我们在居住的环境上面有很多的疑问。今天在这1个小时的节目里面，希望可以得到很多我心中的解答。我相信很多观众朋友也很想要知道。一开始就切入正题了，一开始我们就讲到节气建筑，请来宾跟我们讲一下节气建筑是什么呢？院长好了，我先吗？来。好，节气建筑通常其实是一个我们认为它是一个新的我们观察到的，应该叫一个新的名词嘛。是，就是在建筑里面，其实大家是比较陌生的。那节气建筑我们要谈，其实我们喜欢谈节气，然后跟建筑的关系，然后合在一起谈节气建筑。节气呢，我想也许很多人都会问节气从哪里来？其实从中国的老智慧24节气，24节气，对不对？那24节气包含了这个中国人这个1000年以来。对于气候的一个记录，然后对于生活的一个记录，甚至衍生出我们的文化，包括节庆的记录。所以24节气可以说是中国人非常重要的一个智慧保障。甚至在去年的2016年的12月2号，还通过联合国的这个非物质文教组织，成为最重要的世界这个联合国遗产之一。对，非物质的这个遗产之一。所以其实中国人的这个智慧呢，在节气在24节气部分，其实非常发扬光大。那为什么我们不叫24节气建筑，而叫节气？对。节气是这样子，从你发明它以来，你发现它以来，一直到现在，其实节气每天都在。我们刚刚聊天，今天早上还下雨，因为这个时间点是雨水。是，所以节气其实在我们的当下，它其实还在行进中，未来也会持续行进中。所以节气它其实象征的是我们尊天敬地的一个依据自然生活而运行的一个常性，而且这是老先人的智慧。老先人智慧，在这个常性的底下，你跟他生活，你虽然在那个时代是农耕，你跟他因他而行的这个产业，因他而行产生的生活，因他而行产生的节奏，其实都是因应自然的一个现象。所以节气其实我们很希望用节气这个字眼，是其实我们希望它是一种生态的，是，然后生生不息的，是，然后是一种尊天敬地的这样的一个态度。而且节气跟我们的节庆也有关系，是。譬如说，我们按照节气，就会有各种节庆，对，节庆，所以才会有我们的所谓的节气建筑。所以节气建筑的概念是这样子。
节气建筑其实是先人累积的智慧，为了记录时间。是每一年到这个时候，你会发现某些现象，例如我们说接下来进入惊蛰啊，对，怎么每一年到这个时候就开始打雷？对，那我们都会叫春雷，对不对？那打雷这件事情对当时的很重要产业的农耕当然非常重要，很重要的。对，所以其实长期累积下来的智慧跟经验啊，然后记录下来。要成为非常重要的保障，然后依循它而生活。那所以刚刚讲这个24节气当中有3大节气，在中国人一直以来，包括立春啊，然后接下来清明，我们就会遇到清明，然后接下来像冬至啊，是。那所以这3大节气里面，其实你可以发现节气的同时也是节庆。我们依循它而生活。那节气建筑其实就在谈，就是我们希望侧重在我们的建筑是以东方人的智慧，是。然后其实全世界都有节气，是有他们自己生活的模式，还有整个跟环境，对，必须要结合。对，所以我说节气，我们一直讲节气，为什么节气？因为它有每一个的当下。那虽然说来自于古老的智慧，可是它有每一个的当下，那还有每一个时期前进的未来。对，然后每一个不同地方的地域性都有他们自己的节气，所以节气建筑事实上就是一个因应自然环境而衍生的，是所谓的24节气的概念。但我们不叫24节气，因为也许在中原，因为这个当时是这个在中原地区，所以你会看到有大寒。大雪，台湾没下雪啊，所以人家都说为什么叫节气？为什么叫节气建筑？我说我们叫节气，不是叫24节气，因为每个地方有因应自己产生的节气。对，不管是人的影响，或是环境的影响，或是风俗习惯的影响，我觉得都有关系。哦，这样子我就懂了。我也一开始觉得为什么不叫24节气，原来是这样子。那在我们的印象当中，我们常看到广告也好，媒体广告也好，会讲到绿建筑。我就要请问一下创办人了，那节气建筑跟绿建筑有什么不一样呢？节气建筑基本上比较在谈人跟环境的关系尤其是人的这个部分，可能侧重的比较重一点。是，就是如果说把刚刚那个李院长讲的部分，我们再浓缩一点点的话。节气建筑是在谈这个时间的长河里面，我们人怎么跟环境友善的互动，对啊，这个是节气的很重要的一个中心点，对不对？因为绿建筑我们比较知道的就是说我们要为了绿化环境，我们要让环境变得更好，更适合人居住，我们可能比较着重在这个居住的这个环境的东西。是那。节气建筑可能人的部分会占比较多嘛？按照这个我们创办人的意思，是绿建筑其实衍生而来，其实是来自于永续的一个概念。是。那永续建筑其实最重要的一个精神，就是它对环境是最友善的一个建筑。好，节气建筑肯定是跟环境要很友善的方式。可是永续建筑、绿建筑，它当跟环境最友善的时候，它其实被定义成，例如我们台湾定的9大指标，或来自于世界各地可能会对于这样的建筑开始会用一个不同的分项来去看它。可是很遗憾的，这个分项里面其实没有关注到人时间的因子。所以这个是节气当下，我们觉得人在去使用这个建筑，其实最重要的要素。那这个反而是在绿建筑当中比较被忽略到。对，它其实很关注是我们盖很友善的建筑，所以可能材料啦、空调设备等等会去谈它。可是人的感受在绿建筑很难，因为说不定这个材料不适合这个人。我们浅显的讲是这样，那我就会想到什么，你知道吗？就是像我小时候，我也去住过三合院，就是家里乡下，因为客家人嘛，会有三合院，会有比较传统的建筑。那我有问题了，要问2位老师，就是譬如说，以前我们住的是那种瓦房，好，然后比较传统的建筑，像瓦房上面有那种，譬如说玻璃可以透光那种，其实那种算是节气建筑的一部分嘛，可以这样说吗？就是概念上面来讲，应该是说，它是在如果是关照物理环境，多一些采光，多一些通风，那个都涵盖在里面，都涵盖在节气建筑里面。节气建筑它谈的比较整全，就好像我们东方的思维东方的思维其实是一个整全的一个一合相。所有东西都变成同一个系统，是它谈的是一个系统就是比较整体的一个系统，就不是单一的。对，那你谈各个领域或是不同的建筑哲学的脉络里面，通常没有谈到这么整全。那当然这个也变成一个漫长的路。对，所以为什么用节气来涵盖是因为它涵盖了时间轴。
涵盖了人在里面，是涵盖了环境跟3度空间。所以为什么这本书叫5度空间的建筑，也在谈这个事情。所以它反而需要的是长时间的，是就不是说像我们觉得有时候其实很速成的。我觉得对大环境比较像是一个古老智慧的一个堆叠。那在当时代，我们怎么去传承这样的智慧，然后把整全性找回来？是因为现代的建筑通常比较被过度分工以后，那个整全性被割裂了。对，就是分开了嘛，就没有连贯性，所以它要长久的做下去，也会有一些困难度在，就是断掉了。对。那我们最近有看到这个节气建筑工作小组，也是2位促成的嘛？是。我们聊聊这个起源好不好？是。你们俩都很客气哦。江先生先好了，其实是半亩堂找到冯甲，那当然有渊源，因为我们的认识是看不出来我是他的老师。哎呦，那当时我是年轻的老师，从国外回来。你现在也是年轻的老师啊？对啊，还希望保持年轻。是年轻的院长。然后江先生当时是比较年纪大的学生，所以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机缘下师生的关系。是。那毕业后，我想接的就是谈半亩堂为什么会找上逢甲大学来合作节气建筑。为什么呢？当初为什么半亩堂特别找上建筑就逢甲大学？当然这一定有私心了，因为是老师师生的关系。当然我觉得逢甲大学的，就像刚刚一开始讲到这个建筑专业学院一般都是建筑系嘛，现在有专业学院，是，所以我想也是我们创办人找上的。应该那个时候我也在逢甲任教有兼任的一个课程。是。所以经常跟李老师在相关的这个领域的互动。是。对那我只是把我刚刚讲我们这个脉络的工作其实是归纳来的。是我透过实践，透过对古老的聚落的观察，慢慢的把这些智慧慢慢找回来，落到我的工作执行里面。那我觉得好像我碰到了一些感动。对好像我依循这个智慧可以碰到某些事情，那我就试着把这个经验在学校里面教学来运用是，我觉得效果非常好。那就跟那个院长，对，跟我的老师一起讨论，我们一起讨论这个，他好像有机会找到属于我们华人世界，找到属于这块土地这个2-3千年的这个智慧。因为这个我在世界各地的建筑理论里面找不到，是因为它太宽广。对，可是它真的是可以落地那我是从实践的经验，那开始落到教学，对，落到开始去归纳整理然后去实践。是对所以跟那个李老师其实是整花了6年的时间，就把这些经验慢慢的去梳理。是，对所以这本书其实真正花了6年，那我觉得它是一个敲门砖，是对可以让更多人知道说，感动的建筑它其实不是破碎的知识的堆叠，是它是有一个脉络的，有一个整全性的，有深层结构的。是，对这6年来呢，2位师生的关系、好朋友的关系，又是合作伙伴的关系，6年来有乜该特别的事情、感通年的事情，讲过转来莫这块。像我们在找一个东西，那个东西会让你很心都安下来的东西，姑且称之为心灵居所。那到底心灵居所是一个房子吗？不知道，反正它就是会让你心安下来，安下来什么事情都安了。
分享书看今边福起来，我喺这边，今日倡导两位先生啊，教安你马该很多建筑。什么叫做建筑？建筑与人的关系，与大自然的关系，跟我们的环境又有什么样的关联呢？在第一段节目，哇，我真的是获益良多。我们再一次欢迎逢甲大学建筑专业学院的院长李淑婷李院长。好，太卡侯。李院长，还有我们的半亩堂环境整合的创办人江文渊江创办人。太卡侯，因为两位都因为院长算是半个客家人，半个客家人哪里的半个客家人？铜锣哦，没有力，没有力哈。唐爱生哦，唐爱生。好，我们刚刚看到那个影片哦，最后那句话真的很感动。我们常常说哈，就是17年磨一剑，这是非常不简单的事情哦。透过这个影片，虽然是短短的，我们知道。人跟建筑不只是单一的关系，我觉得它是一个长远的一种感动，然后一种会让我们觉得哇，原来我们人是这么的渺小。刚在上一段节目聊到这么多，我们要请一下这个创办人讲一下这个刚才这个影片，17周年的影片。今年是我们迈向第20年的日子哈，是，所以那个影片是大概2年多以前拍的，对啊，那主要是那个时候我们觉得好像我们累积了一些经验，是可以碰到环境的感动，那也对当下环境的崩坏哈。一些比较不是那么友善的开发模式有很多反省哦，做一些反思。是啊，那我觉得如果我累积的这个经验，除了回学校把这个经验传承以外，我也希望能够让同业让更多人知道。所以我们那一年这个影片其实是在办一个展览，对，一个建筑展拍的这个影片，也公开了这17年来到底半亩堂做了哪一些事情，是对于环境友善也好，或是我们渺小的人必须要去反省的一些事情。那我们回到刚刚上一段节目，就是聊到我们这个节气建筑工作小组的起源之后，院长哦，你那时候接到这个我们的创办人这样子的要求的时候，你自己的想法是什么？凡事起步难，我相信是。我想就是当时谈哦，就说当时江先生跟我谈的时候，就是我们谈节气建筑，那个时候我们都没有一个很好的答案，都是在摸索中。即便当下我们还在持续摸索，是，但是我们想说这是一个良善的种子。对。那这个良善的种子呢，半亩堂自己做，当然他们做得很好。刚17周年，如果大家有注意到，他们其实是一个分享的概念，把这么好的美好的事情。美好的经验的传承分享出去，所以学校呢，其实一个非常重要的教育平台。没错。当时我想，我们愿意承诺做这个事情，现在当下还在做，持续还要做。那原因最主要就是教育的这个平台本来就是一个永续的经验。没错，而且每一位学生就像我们的种子一样，你势必要把它散出去的，对不对？对。所以以教育的这个平台其实有相对来讲最多的资源，不会来自单一事务所，把这个事情的讯息接收进来，给我们的学生。甚至带着业界一起来认识节气建筑，带着业界一起来做好的建筑，节气建筑。是，我觉得这是在教育上可以扮演很重要的角色。甚至最重要，我们可以链接到国外，让外国的朋友们认识我们东方人的智慧。我们现在当下，也许我们有自己的态度去看待建筑，对，甚至可以影响他们。是的，我觉得这是很重要，而且这也是文化的一部分。没错，对。那我也想问创办人，就是说你们在推动这个节气建筑上面有没有什么特别困难？你看6年。也许对很多人来说，6年不过就是小1到小6嘛，就是1岁到6岁嘛。这是6年来，包括这本书也好，或是你们在推动很多计划上面，有没有什么困难的地方？我想比较，如果有困难的话，就是它是一个漫长的路。那一般在职场上节奏是很快的。对那要走这么漫长的路，要去整合这么复杂的庞杂的整个环境系统，它其实是要很有耐心的。对啊，这个可能是为什么走了6年才我说才是一个敲门砖哈。那我觉得东方的智慧，它基本上是几千年的传承。是。那在工业革命以后，我们其实可能西方文明起来以后，我们对自己的主体性失去自信。对。所以有很多东西是割裂的，把这个传承在
我们这几十年其实是断掉的嘛。对对对。所以我觉得创办人很厉害的地方，就是我们找到了很棒的学院，找到院长，就教育着手很重要。那接下来就是我们看怎么往前推动啊。我还看到一个这个沙克研究中心，我们来分享一下沙克研究中心。是，这个其实是我想要分享的。好，节气建筑，当然我们很希望侧重在东方，所以也许以半亩堂来讲，他会自己去实践，盖了很多的好房子。那像刚刚三合院，其实我很想讲，那个是中国人非常重要的智慧，没错，最好的节气之一。那个美是，你看你在三合院当中，你看你这个种稻的，你会在里面晒谷。对，哈港饮啊，哈港饮啊，喜欢晒菜，没错，萝卜干、腌泡菜啊，然后新竹人会晒米粉，对，所以在那个场域里面有好多事情啊，然后这个迎娶。商家所有的事情都在当中发生。然后呢，夏天的时候一定要跟这个叔伯阿姨聊天，对，打追鼓，对，然后夜间乘凉，拿个扇子啊，然后在那个三合院当中，你会觉得站在中间，你拥有一方天，没错，你觉得你跟天在对话，对，那个美丽的天空在你的三合院当中，而且单独的属于你的，你会觉得你可以有理想有梦想，是。然后下雨天的三合院非常的美，因为雨水下来像珠帘一样，是，所以大地给了你最美丽的风景。而且你看哦，如果我们再回去看三合院，如果你家还有三合院的话，中间的正堂是什么？是我们老祖宗老祖宗牌位，对不对？它是一个祭祀，一个是文化传承的地方。拜拜的时候是不是要到那边？然后所有的亲戚朋友回来的时候，大家都聚集在个大堂里面，我们一起缅怀我们先祖给我们的所有的好，还有智慧。我觉得这个东西真的就是，所以三合院你看伦理位阶好清楚，对，中间然后左右，对，然后更棒的是它的这个物理环境，是我们吹西南风，所以厕所绝对不会在西南方，臭味不会让你闻到，没错。所以其实三合院是一个非常有智慧的建筑。那回到沙科研究中心，其实这个建筑我特别想分享，因为这是非常知名的西方的建筑师在看待他心目中的伟大的跟环境对话的建筑。沙科研究中心呢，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沙科，在美国加州的一个研究中心。是。那在当时主要的目的就是为了研究这个小儿麻痹的疫苗的研究中心。路易斯康这位大师去设计这个建筑的时候，他就认为研究这件事情，他说真正人类想要的这个创造出来的研究空间，就必须跟天空跟海洋相连。所以在那块基地上呢，他就把他的基地呢，因为在太平洋，他就面向太平洋，是，所以在天地之间，在海洋跟天空之间，他认为那个能够激起研究者的研究的这种欲望。对。然后尤其它的中庭是面向东西方，这个画面中你看面向太阳，看到了。所以不止衔接天空跟海洋，是，甚至它的中央的轴线是面对着那个阳光，是给予真的无限的生命跟期许。所以很多在里面使用的研究员，他们说他们到了这个空间中间的这个中庭，他们心生敬畏，而且就会得到很多正能量。这个就叫做正能量，光看照片你就可以知道了。对，他们知道他们这个研究的使命在给予他们自己很重要的期许。你看我们一般做研究中心，就我常讲，一个没有表情的建筑，给了你说我要多大的面积，给我切几个豆腐干，给我多少个房间，给我多少个，就是在切机能。对，而且我们就在一个就是办公桌或者是一个密闭的空间里面，就做着自己可能我可能大概这应该说半小时，我耐心就用完了一个空间。我觉得这都影响到我们整个身心灵啊。对，我常常是这样子。所以我们节气建筑谈的就是这个建筑的当下，其实跟环境是有对话的，没错，有表情的，它不会是制式答案。我们刚刚讲的三合院有三合院的贴切的那一块，是讲到研究中心有一个来自于西方的这个伟大的建筑师做出这个伟大的建筑，所以节气建筑是无所不在。我们看不看得到？对，看不看得到呢？我们看不看得到呢？能不能够用到呢？还有怎么样去感受到呢？等下广告转呢，还有咚节气建筑，还有龙客家文化有乜嘅关系嘞？广告之后回来，不要走开。院长
长，刚刚我们聊到那个沙克研究中心哈，我光看这个图片我就觉得哇，我现在心中正能量满满。当然今天客家的乡亲也会想要知道，这个我们半亩堂环境整合还做了这个树院子，是不是？介绍一下树院子好不好？树院子是我们累积了一些很长的时间，怎么去可以对环境友善的一个商务模式的经验哈。那我觉得应该要让更多人享有。所以其实我是邀了一群好朋友，是，然后手牵起来，然后去把这个力量更大的扩散。有牵到他吗？有，我们有去学习。院长不要以为我没有问到你哦，你要认真。是啊，有去学习。树院子其实是一个比较友善的商务平台。是。那为什么名字叫树院子？为什么呢？其实树是一个环境友善的指标，我想全世界都共同的这个语言。对。那我们的心愿就是说，能不能把树种遍我们的院子？那院子小到我们脚踩的方寸之地哦，大到整个地球。哇！那如何把这个树种遍我们的院子？是对，如何把这个友善的工作模式，让更多人享有？对，然后推广到更多的地方。对啊，所以这个其实是一个很大的心愿。是。那树院子不是半亩堂的，半亩堂在那个是在18岁的时候。是。我们跟同事讲好，这18岁要给我们一个大礼物。这个礼物就是我们能不能来送给这个地球，一个友善的公益的商务平台。是。所以我们就开始去邀请台湾很棒的一些精英，对，一样在做环境友善，在支持人文的这一块的一些伙伴，然后一起来做一点事。像你们去看过的那个厚实那就是其中一个厚实很重要的一个平台。厚实这个取得真好，厚实部落厚实哦，虽然是讲这个敦厚的厚，食物的食，你有没有告诉他给他发毛？厚实就是厚盛。厚盛就是好吃的意思，对不对？介绍一下这个厚实聚落，好不好？厚实是一个农业跟食物的。好，一边说我们一边看一下影片，这个就是苗栗很厉害的这个红枣，对不对？是哈。这个呢？这是柚子茶。这柚子茶哦，所以厚实聚落其实是结合了很多地方的小农嘛。没有错，它就是农业跟食物的这一块的聚落。是。对哈。那它本身也是一个平台。哦。那我们一开始是聚焦在这个平台上努力，那为什么要专注在农跟食？为什么呢？就是环境的一个破坏哈。其实很大的原因，第一个是建筑物，是对哈，大概占了整个暖化的35%。那第二个其实是农业，大概占了30%。那比较大的困难就是惯性的农业都是用喷洒农药的，用化肥。那你看台湾我们推广有机种植，大概几十年哈，是永远都没有超过1% 的有机种植。对耶。那你的困难，这个困难其实背后是很大的哈。那个困难就是整个水源都被污染。对。因为上游的水流到下游。对。因为我们常年在做生态护育，最清楚，灌溉水是没有办法呼应火虫的。没错。因为都农药残留。而且那个水流下来，可能也会影响到我们的土壤。是哈。那我觉得我们必须要站出来做一点事，不能一直靠政府去补助有机种植。是。我觉得问题是出在系统没有被建立。我们要找到源头。就是要先有需求，供给端它就会顺畅。所以需求端怎么被鼓励，被让更多人知道要吃对的食物哈。是。所以厚实这个平台基本上在谈这个事。我们就邀了很多友善种植的小农，对，果农啊，蔬菜啊，那吃对的豆腐。它背后是一个黄豆跟黑豆的，是台湾的自给率，是友善种植的。那这些小农都是我们创办人怎么去找，还是他们自己也会来？我们就是有一个伙伴，他常年在这个地方做贡献，就黄仁栋先生对，他是前主妇联盟的总经理，那他常年20几年都在做这个事所以我们是邀他来把这些友善的伙伴聚集起来，那能不能建立一个商务模式去支持这些友善的
农油啊，是啊，包括像吃对的油，是，比如说台湾的苦茶油，是，发酵石，对，在农业盛产的时候，谷贱伤农，当盛产的时候，我们可能采收的成本都不足以去支应哈。那能不能透过发酵的过程把它保存下来？这都古老的智慧。对啊，所以这个平台其实在谈人跟环境、跟食物、跟土地伦理的这个关系。哇，这就是厚实聚落哇，让我觉得这里真的是。我必须要说，这里真就是世外桃源的感觉，对不对？所以如果有特别想要知道树院子或厚实聚落的话，我们只要搜寻脸书或是网站找到树院子，因为里面有很多包括厚实聚落的连结啦，或半亩堂的连结，都可以在上面，还有很多的资讯都会露出在树院子，对不对？是啊，搜寻一下好不好？当然，怎么时间过那么快啊？我自己都觉得好想要知道很多事情。不过我还要问一下，两位老师呢，对我来说都是老师级、教授级，我也会很好奇，就是说你们怎么样？对你们来讲，你们怎么样去欣赏一个建筑？教大家怎么样去欣赏一个建筑？建筑这件事情哦，就是还是要讲一下，建筑这件事情可能不是只有建筑物，不是只有一个实质的这个物件而已啊。那事实上，一个美丽的建筑恐怕必须跟环境是非常的友善的相融在一起。对，所以怎么样去看一个美丽的建筑哦？其实我们在教育里面好像都会告诉学生，你看这个建筑物的比例，你看这个建筑物的色彩，你看这个建筑物的材质。对，事实上这样教的时候，他把一个很完整的事情切割了，这就是我们一开始就讲的。对，其实不好。没错，我们反而其实一个真的美的建筑哦，当然在过程中，当它变成学理的时候，你试着教它。可是真正一个美的建筑，是你在它前面的时候，你就觉得你就是一句话，哇，好美，就是这样子。对，所以我们试着找那个好美的建筑，然后试着放下过分想要彰显的，是把那个好美找回来。对，那个好美包括，我觉得最重要就是人怎么去使用它，很安心立命，很贴切的，很舒适的。是。刚刚在讲到厚实，你知道那个就是生活的一块。对。你怎么样把这些事情带到你生活？是。然后你没有食安的问题。对啊。你上桌的那一刻你是幸福的。然后你也不用太担心。对。对不对？所以其实就是好美是从人、从生活。从建筑物，只要你不过分彰显它，你很贴切的，你该有阳光的地方开，就有阳光，阳光开窗引进。你开通风的时候，你就对流。对，所以我又回到三合院，那是一个美的建筑，太棒了，对不对？对，所以太美的建筑，其实就是全方位的关注，是，然后尽量把自我放小，然后尽量去找到人跟环境贴切的那一块，对，紧密的结合，哦，时间过得很快，我要赶快问一下，今年节气建筑的课程内容，好不好？我们请一下这个创办人，也是我们的建筑大师啊，有介绍一下今年节气建筑课程内容要问我，因为我们把这个棒子放到学校。是，今年的节气建筑其实要讲一件事情，就是节气建筑是一个很难的课程。我们常常讲，它有点像练功。你要练成功之前，你恐怕蹲马步蹲了好几年，没错，说不定从更早的挑水开始。是，所以节气建筑是难的。那我们在摸索了已经超过6年的这个课程的接力棒里面，我们谈得很广。我们曾经刻意去锁定只谈建筑，后来我们觉得那个太小了，格局太小。今年很特别，今年我们把节气建筑放大到我们谈环境，所以我们今年有谈天候。我们有谈农学，是我们有谈医学，中医，尤其是中医，不是西医，中医，因为中医必须要懂气，必须要懂这个环境，懂风水等等。然后我们谈玉石头，然后这个大地的纹理，所以我们把它放到非常的大。我们谈植物，那其实就是一个很宏观的态度去看，而且是全方位的，看节气。那即便我们安排这样，其实我们还没有办法涵容所有的。是，但是我觉得课程就是这样子。我们常在讲节气建筑的每一年，即便我们出了这本书，每一年当下就是持续 keep going 啊，持续走啊，不是只有 Johnny Walker 可以有这个广告啊。我们其实 keep working， 就是我们持续在更努力的，是让大家一起来学习。没错。那创办人呢？最后用一句话来形容你心目中的节气建筑，好吗？
思考一下，对不对？如果用一句话的话，就是就是我们如何走在时间里面去拜访空间。哇，如何在时间里面去拜访空间？那时间是很重要的因素，对哈。那我在里面是重要的，是啊。我最后必须要讲的就是说，时代的困境是因为不是环境的困境，是人的困境，所以时间、空间，我在里面，是这个我在里面可能是关键，就那个觉性，那个敞开，那个无感哈，像刚刚李院长讲的，怎么欣赏一个建筑物，是，我觉得我们太注重眼睛了，没错，如果太注重眼睛，它是一个形式的一个建筑，当你把眼睛闭起来，有可能才真正可以感受到一个真正的艺术品。没错，这是无感。所以从形式去到情境，从一个立面的黄金比例分割，是去到庭院深深深几许。对啊。谢谢两位大师，我必须要尊称你们大师，也谢谢你们对我们的人跟环境做了这么好的一个脉络跟遵循，还有我们要学习的。今天聊得不够啊，希望下次还有机会请到两位，我们希望不只是6年，我们要60年继续走下去，好不好？是，谢谢院长，谢谢创办人，两位欣赏讲的同好我觉得我要补充一句话。东斗的情况，东斗的很多的时候，我们闭上眼睛，用什么？用你的心，用你的心去感受漳州的，好不好？今天这个学习那么多，我们还是得运动了，不要走开，待会回来。